那第一条歌是咪就呀嘿那个啊，这是谣话所听的日子，也就是所听的日子，咱伫遮庆祝，伫遐庆祝爸爸节，吼、哦、啊，咱伫遮伫新店，遮敬拜要让你上帝。第二条歌就是阮细汉囡仔咧唱歌，学了顶款阿爸上帝，手术伫广州的爸爸。爸爸伫阮细汉的时阵，有请阮，请阮做哈。伫阮的信仰的顶面，是细汉的时阵就开始给阮拯救。第三条歌呢，就是阮要感谢阮的爸爸，真辛苦给阮栽培，给阮养育。啊，第四条歌，阮就是要求天顶的阿爸上帝，祝福每一个爸爸拢身体健康，每一天拢过快乐的生活。但是阮这小朋友。做努力，对不？这个礼拜最近是在练习，但是每一礼拜练习都是不简单的。所以今仔日站台顶，你若看你的囝，还是你的孙，伊的嘴，还是伊的动作，哦，对袂着，转去，唔好家己家己鼓励。上要紧就是咱家长爱抓这个时间来伫遮受苦受挫折，安尼。我唱的歌真简单，我希望大家一旦同阮做伙唱，同阮拍鼓啦，好，多谢，来。你今天晚上有见何医生来这里吧？